名词前面什么时候不用冠词 a, an, the? 很简单，零到八教你学会。零圆溜溜的，像个皮球，所以球类运动前不用冠词。Play baseball, 打棒球。Play football, 踢足球。一、二代表一年的十二个月份，月份前不用冠词。In March, 在三月。In June, 在六月。三代表一日三餐，三餐前不用冠词。Have breakfast, 吃早餐。Have lunch, 吃午餐。Have dinner, 吃晚餐。四代表一年的四个季节，季节前不用冠词。In summer, 在夏天。In winter, 在冬天。五、六代表五颜六色，颜色前不用冠词。I like red, 我喜欢红色。I like green, 我喜欢绿色。七代表一个星期有七天，星期前不用冠词。On Monday, 在星期一。On Tuesday, 在星期二。八，巴拉巴拉，我们在说话，语言前不用加冠词。Speak English, 说英语。Speak Chinese, 说中文。你学会了吗？给老师点亮一颗小爱心吧。